没有一个人会一辈子倒霉，也没有一个人会一辈子都很顺利。花无百日红，人无千日好。人一辈子不可能总是一帆风顺，难免会跌跌撞撞。倒霉的时候，不要埋怨天、埋怨地、责怪别人，而是要重整步伐，勇敢的面对，寻找突破。风水轮流转，顺利的时候不可得意忘形，低谷时不逃避放弃，要经常反思自己，不断的改进，才会获得更好的进步。无论我们处于什么境遇，你都拥有选择的权利，寻找人生的方向，一步一步行动起来，一定会得到美满的人生。我是你的人生命理师马赛曼。如果你愿意改变想法，就能改变人生。掌握命运，预约专属你的紫微斗数服务。